今天来看这份资料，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哦，是什么样的资料？是针对那种年轻的网络卖家，还有刚开始弄社群的人的广告文案。啊，我知道，就是新手刚起步那种。对，他开头就问：你是不是每天都在弄商品、拍照、修图，然后文案还要自己想破头，超累。这很懂哦。是不是？我觉得这句话就是直接打中很多人的那个痛点。没错，特别是刚开始什么都自己来的时候，真的会这样。这个忙乱感，还有对文案的那个逆手，真的是很多新手，大概就是20到30岁这个族群都会有的焦虑。对呀。所以这份资料他很聪明，就是抓准这个点。然后他说要给你一个好像很轻松的解决方案。是他提到一个叫黄总监的 AI 课。黄总监的 AI 课。对，然后最好玩的是，他说操作，超级简单。哦，多简单。你只要告诉他2件事：你要卖什么，还有你要卖给谁。就这样。听起来是不是简单到让人有点好奇？是啊，这个描述就是很懂得抓住新手那种怕麻烦，想要快点看到效果的心理嘛。没错。然后他就宣称说，你只要这样做，那个 AI 就能一键生成。对，一键生成。生成那种他说是有共鸣、有温度的行销贴文。听起来很厉害诶。而且范围还蛮广的哦。他说像是什么限时促销啊、新品预告啊，甚至连比较难的那个品牌故事都说可以通通搞定。哇！不过这里就会让人想一下了，就是说只靠卖什么跟卖给谁这2个资讯，AI 生成出来的那个温度跟共鸣到底能多深入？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这份文案好像也知道你会这样想。他怎么说？所以他马上就接着强调，我们有600位卖家实测有效啊，用数字了。对，给一个具体数字，好像比较有说服力。这就是所谓的社会认同了。看到别人用了有效，你就会比较相信。是吗？就是让你相信说，这个不止省时间，还真的能吸睛，可以解决你那个文案卡住的问题。对，行销上很常用的手法。然后你看他最后还用了一些 hashtags 一些标签。我看到了，像是 hashtag 网拍经营神器， hashtag AI 文案速成， hashtag 社群行销不求人，还有 hashtag 免费 AI 工具推荐。对，还有 hashtag 新手创业首选。这些标签就很清楚了啦。怎么说？他就是把这个工具或是课程的定位描绘得非常非常清楚。它就是给新手用的。对，追求快速有效率，而且最好是能让你一个人就是独立搞定社群行销这件事，一个辅助工具。了解了。所以你看，这份资料其实反映出一个趋势，就是利用 AI 工具来解决特定领域，像行销文案这种常见的瓶颈。对，而且是特别针对经验可能还不太够的使用者。是。那这就会让你去想一个问题了，就是说，当你开始用这类 AI 工具，想要追求效率的时候，你怎么在那个速度跟维持你自己的品牌或者你个人的那种独特的声音，那个真实性之间找到一个平衡点？这个平衡确实很重要。对啊。那这就带到一个我觉得更深层的问题，可以让你好好思考一下。是什么？就是当 AI 越来越厉害，可以很轻松地处理像是这种初步的文案发想、撰写工作的时候，那对你来说，或者对所有做创意、做行销的人来说，有哪些能力反而变得更重要了？除了学会怎么用 AI 之外，对，除了操作 AI， 你觉得还有哪些技能是 AI 至少短期内很难取代，而且是我们更需要去强化、去凸显的？是啊，哪些是人类的核心价值？没错，这个问题我觉得很值得你接下来花点时间细细想一想。